外带多些。外带黑哦，问有2种口味啦，阿拉比卡跟有哥伦比亚清纯。哪种喝起来比较像普通的咖啡？我是2种都介意啦。好吧，那我要哥伦比一亚。共3块4。一杯普通的咖啡要3块4毛？对啊，是哥伦比亚呢。所以到底要怎么解决银行的事？我上周遇到你的教授了，他跟我说你2年前就辍学了。这2年到底都在干嘛？我在思考。我妹问一下，请问你在思考什么？这样的情况曾经在你身边发生过。妈咪，我想要烤蛋糕，用我的儿童烤炉。儿童烤炉。什么？妈咪，我想要烤蛋糕，用我的儿童烤炉，但是烤箱灯泡坏掉了。叮叮啦！你准备好要迎接你的新玩具了吗？好啊，听起来很好玩的感觉。谁来清理这些血血？这就对了，这是史皮加。嘿，这是儿童烤炉，不需要灯泡，不需要灯泡，不需要灯泡。不再需要灯泡，不再需要灯泡。就跟真的烤箱一样，因为它是接天然瓦斯。然后这是免费的，天然瓦斯烤出来的东西还不会有怪怪的电烧味。我想要试，我想要试，我想要试，我想要试。人们说的话，我一个字都听不懂。